压，就是说比我们正常的，比我们空载预制电压，比我们正常工作的时候电压要高，它高达1.7几伏啊，1.7几伏。而我们正常的一般来说只有1.0几伏到1.3几伏啊，或者这个数字上面。那么在 CPU 没有走马的时候啊，CPU 电压呢，它比走马的后的电压呢要偏低一点点，这是正常的啊，这是正常的，不是说这个 CPU 电压有问题啊。大家呢经常量这个 CPU 在没有走马的时候，电压只有0.9伏，或者更低，下探到0.8伏这个数字。如果是低电压的那个，这不是说 CPU 电压有问题，在我们 CPU 开始走马之后，它会向上探升一点点啊，探升到1.0几伏这个数字上面，这是正常的啊，这是正常的，大家要注意一下这个问题。那么这个 CPU 复位呢，它呢不仅仅是说表明这个机器的电压是正常的啊，不仅仅表明我们之前的电压已经正常到位了啊，对于我们这个 DMI 架构的主板来讲啊，它还可以表征 DMI 总线连通正常。就是说，像我们的 CT3 的主板啊 ，CT3 主板，如果南北桥之间的 DMI， 南北桥啊，南桥到北桥之间的 DMI 16根 DMI 啊，16根 DMI， 有一根空焊的话，有一根空焊啊，那么就没有 复位了啊，没有 CPU 复位了。假如有一根空焊的话啊。只要有一根空焊或者短路，它就不会再产生 CPU reset 了，因为北桥在发出 CPU reset 的时候会对这个 DMI 进行校验。这上课上已经上这么久了啊，现在还问 DMI 是什么东西？DMI 是南北桥之间的连接总线啊。连接总线，它是哈布林克的升级版本啊。它是哈布林克之后的升级版本啊。这个 DMI 我从讲课到现在讲了，不说有100遍嘛，我感觉80遍也有了。如果CPU reset 正常复位，那么呢接下来的我们能量的地方其实已经不多了，不是像大家想象的来说还有哪些点可以测量，能测的点其实已经不多了啊。那么接下来的测试重点呢，应该放到 LPC 上面去，因为大家呢就是说想象一下，我们这个CT3 的那个架构啊，最上面是 CPU， 中间是北桥，然后下面是南桥，最下面 EC， 再到 BIOS。那么 CPU 如果想读 BIOS 的话，它必须的话先透过北桥，然后再透过南桥，然后透过 EC。那么 EC 呢，然后再读 BIOS。那么 LPC 呢是中间一个必经路线。那么我们可以量一下 LPC 上面，有没有动作来判断一下这个机器有没有开始走马。这个地方要讲一下啊，就是说我们量那个 LPC 呢，它只有在持续跳动的时候才表明这机器已经走马了啊。持续跳动，持续波形。如果它跳了只1到2下。这种情况仍然不走马的，仍然不走马。